6月25号，周杰伦和昆凌两口子深夜在个人社交平台晒照，原来是儿子罗密欧两岁生日派对的现场照。周杰伦还配文称，生日快乐，我的酷儿子杰伦罗密欧，我希望你能快点长大，努力学习钢琴，这样像爸爸一样，你也可以娶一个漂亮的妻子。在晒出的一家四口合影照片中，周杰伦戴着黑色帽子，身穿黑色短袖，昆凌则穿着白色运动短袖，一家四口对镜，十分甜蜜幸福。初次晒全家福也让一众粉丝们激动不已，纷纷评论称儿子像爸爸，女儿像妈妈。在前一天，周杰伦还晒出和儿子在草地上的照片，父子动作神同步很像。而看到杰伦晒父子合照庆生，好友陈冠希也在评论区发心形表情祝福，是好兄弟没错了。而且这次晒照，周杰伦也不忘和老婆互撒狗粮，自结婚以来两人感情越来越好，时不时在网上秀秀恩爱，一起打篮球，一起看时装秀，简直就是娱乐圈的模范夫妻。那幸福的四口之家，你们喜欢吗？欢迎留言评论。